侧胸可以让大家看，就稍微侧那个侧胸，对，丰田，丰田，哇，丰田，全身像这样，哎，我想看你面穿什么，好啊，哇，包子跑出蒸笼外面，等一下，哦，这个辣，来来来来，快把花椰接，这个来来来来来，哇，哇，Amber， 你有看到他的背吗？什么东西？很热，你看他的背，太冷了，我。 要看哪里？要看侧边。哎，这哎哎哎！哎，你干嘛？你在干嘛啦？我害怕，你被吓到。转一圈给我，慢慢的转一圈。转一圈吗？好了，就是这样子。哇，就贝尔。你叫 Amber 的。对，我叫 Amber。哇，你自我介绍吧。你蛮高的哦。对，170。对，170。请问你是三围是？三围是34D、24、35。35。对，身材。这个今天这么冷，然后你穿这么少，就是。 就是脑子有受过伤，没有，因为我就是我是新竹人啊，然后就是本身就新竹，新竹，台南我就不知道，新竹，对，不穿丝袜那种。哇，你好勇敢！你怎么这么好？对啊，我本身就很好。那你觉得就是说随时穿这么性感？ 是一种时尚嘛。以前会觉得就是穿很露，就觉得好像好好看。可是到后面就越穿越多，就觉得其实气质不一定要穿很露，就是后面追求是气质，就不会想要再穿露一点。但是适当的露，就很是很厉害。对，露要露在刀口上。哎，对，你就是说今天露胸的话，腿就不要露那么多。对，你今天露腿的话，胸就不要露那么多。对，如果说今天谢颖好，就腿胸一起露，全都露。不是，这个看起来。对，他的衣服哦，其实女孩子衣服就是那种，有点若隐若现。对，然后要凸显他们的优点。对，优点的地方。像他这套其实都凸显出来了。对，他的腿，重腿，然后他的侧胸，这个侧胸可以让大家看，就稍微侧那个侧胸。对，丰田，丰田，
中间，但这边很感动到侧边的不得了。对，有两把刷子，比较前卫。你都露哪一种？哇，真的不太哎、欸。不太是什么？不太会穿的这么性感。你穿最性感是什么？就是比基尼啊，就去海边的时候会穿比基尼。你怎么比得像三角饭团？你今天穿这样。我觉得你是不是应该也去选一套衣服来换？对啊，是不是太少了？好啊，好，那加件衣服。我觉得他可以选贵气一点。对啊，你喜欢哪一种？气质有点贵气，稍微皮草类的，皮草类的。就是这一件，哇，哎呦，哎呦，不得了！麻烦你帮我换一下，好，谢谢。期待 Amber， 这样子就拼起来，最后知道他的。我们现在到底有多少房间呢？我们先四个人进去换的，不及待想看第四位啦。第四位换装完毕。南半球真的看到哎！天哪！南半球，它不止侧面可以，它下面也可以耶。它一开始是侧乳，它现在是下乳。那你去看极光的哇，这衣服好特别哇！不是，真的很。它这个衣服是这样，如果它先稍微扣起来，再打开，然后如果是比如说进了餐厅，它就稍微一解开的时候，哇塞，好像那个太阳那个曙光照进来那种。曙，马上点龙虾，真的。而且六只，好像那个馒头烤出真的外面，鲍鱼龙虾都点了，鲍鱼龙虾还有那个鹅啊，好不好？生的，好不好？我要现在吞，先生吞，真的，生蚝六十个，哇，好有气质哦，他穿这样哦，你真的，真的高的很适合，这样又性感又有气质，所以看起来很 rich， 看起来有钱，我觉得是有气质，很像在法国巴黎。对，而且男生会有点不大敢追你，因为太有气质了。对，太有钱，真的会
男生会不敢，就是气质的话就不喜欢嘛？不是，会很喜欢，但气势太强。男生是这样，男生是一种没有信心的动物。对，嗯嗯嗯，他们会觉得啊，这不可能，太高了，我怎么不可能追得到他？不可能的啦。可是我们狮子座不是这个，我看你多难搞。狮子座，你觉得这一套你最喜欢的重点？就是下半球啊！啊，对啊，这个这是重点哎、欸，这个好，我刚刚说你急哦，你刚是急的太多，我一直都没看到啊，你好好看一下哦。因为我第一次看到像这样子的衣服哎、欸，我这辈子第一次看到，真的假的？开了眼界，你有看过吗？没有。你这衣服是哪里自己设计的吗？没有，就是去买的，然后觉得很新鲜，然后就很前卫，我就。哎、欸，这个真的会成为特效、那個，嗯，好，很前卫。就是、包子跑出蒸笼外面。对，我用一些挖腿啊，包子，跟蒸笼盖住，让它跑出来一点点。哦，形容的真好哦，真的，美食家，美食家。哇，一个很会形容，那一个一直在漂白自己。我没有看过，这辈子没有看过哎。OK 的，真的，我这个真的是大成了。其实目前为止四位都大都很成功，都很棒哎！你这个气质加分，而且整个把你整个衬托出来，对，这个就是衣服在衬你，嗯，而且也可以保暖是最重要的，对啊，是，对，而这哪里都能去，这个才是进可攻退可守，进可攻攻到你叫不敢。你这个去约会，那个男生一定都哇急着要把你带回家，然后马上看到岳母的，马上遮起来，对啊，对啊，有优势，这样子 OK 啊？你怎么在这里？好巧啊！好巧，怎么粘起来了？好可爱哦！已经有状况剧了，哦，然后爸爸也在旁边，哎，我想看看你面穿什么？好啊，喂，好，男人好，来检测，好，谢谢，帅哥。如果你朋友这样子，我会担心呢。是因为是脱单的关系。对了，你再连漏三次给他看。对啊，一蛋，你下二蛋，第一蛋，第二蛋，来下三蛋，哇！你真会踢球哎！你会踢？他怎么会踢？对对对对对，他说起毛球，起毛球，快进来啦！进来啦，会冷死了。是啊，你快点这样哇！大姐，哇！你看，头上面还有哇，它还有血，头上有，好可爱。你跳一下，拍拍的，你拍拍你的血啦，拍拍你的血啦，谁都卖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派派，我的身高150公分，体重41公斤。哦，好小只哦，迷你，迷你，你才150公分，这样看起来真的是你的比例很好，因为你的腿很长哎。对，我也说你160哎。真的吗？真的真的，你才150哦，我看不出来。你这么想法，蛮想。小周可急了，小周第一个没中，然后这个七级，刚第一个要被冷落，要回来很不爽。那这个真的不错，你什么星座的？我天秤座。天平，天秤，不是这么冷天，你穿这样是为了什么？你这么猛哦？对啊，我觉得这样很性感啊！而且你给他看侧面，不是你侧面，他没有，已经屁股蛋都露出来。